吕后御赐毒饼。臣妾来自长安，多年未尝到宫中的饼饵，就斗胆先尝了。窦漪房为爱陷入两难，可是我要提醒你，我都有亲人在吕太后手中。刘盈伪装出宫，若这次能冒充皇上，我一定能名垂青史，却难逃吕雉之手。儿臣每天都在掰着手指算着自己剩下的日子，甚至连呼吸都会感觉是痛。尔虞我诈，争宠斗狠，未来娱乐台，美人心计。